现在是你在照顾我，等回头我娶了你，就换我照顾你了。你这是在跟我求亲吗？你觉得呢？我哪知道。你和我渐渐都冰释，爱如此恨也不过如此，再没有大人。你还冷吗？能代替彼此有一点做感性和的记录，热一抹烟波与你对视，去斟酌接听彼此话音落，是非的结果，幸福遍及每一个角落。如果风有时落，云有之写满一幕情诗，我这戎马一生只待春来之时，真一脸沉思。爱情